见他们哀告的时候，就眷顾他们的急难，为他们纪念他的约，照他丰盛的慈爱后悔。他也使他们在凡掳掠他们的人面前连续。耶和华我们的神啊，求你拯救我们，从外邦中招聚我们，我们好称赞你的圣名，赞美你为夸胜。耶和华以色列的神是应当称颂的，从亘古直到永远。愿众民都说阿们。你们要赞美耶和华。接下来是敬拜的时间，我们将时间交给林海慧姐姐一起带领敬拜神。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我们的口当常常颂赞我们的神，让人听见我们赞美他的声音。让我们一起起立来敬拜我们的神。一切他都知道，他的
献上赞美，愿万国列邦都来称赞你，愿万国万民都来快乐欢呼赞美你的名。主啊，我们现在就在你的面前，安静我们的心，在你的殿中，我们用最真诚的心来回应你，来赞美你，因为你配得我们的赞美，因为我们凡有气息的都要来赞美你。
中来更新我们。主啊，你在你的爱中来提升我们，让我们更专心的仰赖你，让我们不依靠自己的聪明、自己的能力。主啊，我们全都要全心全意的仰赖你，在所行的事上，主啊，我们都要认定你是我们的主。主啊，你是我们摆在第一位的神。主啊，我们赞美你，让我们专心的来到你的面前，来敬拜你。我要专心跟随你，不依靠自己的聪明，在手心的事都要认定你。我要专心跟随你，不依靠自己的能力，在手心的路你指引。让你我一起在肩上上，刻在心板上。主啊，我站立敬畏你，你是道路、真理和生命，走进你心里，献上一切。主啊，我尊重你，我要专心仰赖你，不依靠自己的聪明，在手心的事都要认定你。我要专心跟随你，不依靠自己的能力，在手心的路你指引。让你的话语写在经上上，刻在心板上。主啊，我站立敬畏你，你是道路、真理和生命，走进你心里，献上一切。主啊，我尊重你，让你的话语写在经上上，刻在心板上。主啊，我站立敬畏你，你是道路、真理和生命，走进你心里，献上一切。主啊，我尊重你。主啊，是的，我要将你的话语写在我们的颈项上，刻在我们的心板上，时时刻刻的以你的话语来追寻你。主啊，让我们更贴近你的心意，求你来帮助我们按你的旨意行在这世界上。主啊，你帮助我们脱离世俗的诱惑，来保守我们的心，更多以你的话语来讨你的喜悦。主啊，我们感谢赞美你，是奉耶稣的名祷告，阿门。弟兄姐妹，请坐。小朋友们，请起立。我们请林静怡传道来为小孩子祷告。我们要来领受上帝的祝福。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谢谢你的爱，招聚我们能够来到主你的圣殿，在这里用诗歌颂词来敬拜你、歌颂你、赞美你，将一切荣耀颂赞都归给你。天父，我们在这里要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为这群孩子们来向你祷告。主啊，求你祝福他们一生，保守他们的心怀意念，让他们可以在耶稣基督的爱里面享受神你同在的美好。愿主你也帮助他们在主的话语的当中渐渐多认识神，因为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认识至圣者便是聪明。愿主你帮助他们从小扎根在神的话语当中，让他们真是能够在学校、在家庭、在教会都能够行出美好的见证，来荣耀主你的名。主，我们谢谢你，在他们小的时候能够来到主的面前来敬拜神，是何等的有福。
我们的求主，你施恩赐福，带领他们一生的道路和脚步，保守他们在主耶稣基督的爱里面，常常与神连结，常常能够为主多结出果子。愿主你带领他们一生的道路。主，我们谢谢你帮助我们，让我们常常都为着孩子们来祷告，在家庭的当中也能够为孩子们来守望。就求主你施恩赐福，带领他们。谢谢恩主，因我们众人在主面前同心合意的祷告，感谢祈求，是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圣名。阿门。我们一起来攻读今天正道的经文，一起来看同一篇福音。马太福音18章21到35节，我们一起来攻读，预备领起。那时，彼得近前来，对耶稣说：“主啊，我弟兄得罪我，我当饶恕他几次呢？到7次可以吗？”耶稣说：“我对你说，不是到7次，乃是到70个7次。天国好像一个王要和他仆人算账，才算的时候，有人带了一个欠1000万银子的来，因为他没有什么偿还之物。主人吩咐把他和他妻子儿女，并一切所有的都卖了偿还。那仆人就俯伏拜他说：主啊，宽容我，将来我都要还清。那仆人的主人就动了慈心，把他释放了，并且免了他的债。那仆人出来，遇见他的一个同伴，欠他10两银子，便揪着他，掐住他的喉咙，说：“你把所欠的还我。”他的同伴就俯伏央求他说：“宽容我吧，将来我必还清你。”他不肯，进去把他下在监里，等他还了所欠的债。众同伴看见他所做的事，就是忧愁，去把这事都告诉了主人。于是主人叫了他来，对他说：“你这恶奴才，你央求我，我就把你所欠的都免了。你不应当连续你的同伴，像我连续你吗？”主人就大怒，把他交给掌刑的，等他还清了所欠的债。你们个人若不从心里饶恕你的弟兄，我天父也要这样待你们了。今天正道的题目是饶恕的福音，正道的讲员是林庆宇传道，请您传道。弟兄姊妹，大家平安。平安。这样先确认一下，手上就有圣经。今天牧师有讲说我们基督徒要常常看这个圣经，特别有时候主日聚会的时候，有时候弟兄姊妹都是看播一幕圣经，然后讲员就开始讲。甚至有些弟兄姊妹可能因为工作忙的关系，很少在家里翻圣经，所以难得主日能够进到神面前来，我们一定要翻开圣经，最起码翻开查阅一下，到底这段经文是在哪一个书卷哪一章节，熟悉圣经的话语，熟悉神的话语在哪里，能够帮助你能够常常想到那一段经文大概在右上左下等等这些的位置，大概可以帮助你对神话也比较更深的认识。所以我们建议可以的话，带你自己的圣经来到教会，因为你圣经上面可以做记号，一些重点可以把它圈起来，会去帮助我们。在讲到之前，我们一起先安静就会祷告。赐给我们的天父，我们感谢你，在这美好的主日，主你召集我们众弟兄姊妹能够来到圣殿，在这里来敬拜你、歌颂你、赞美你，并且要来聆听主你的话语。愿主圣灵恩膏带领，让我们真是能够在主面前存谦卑的心来领受主你的真道，也
叫说的和听的都蒙主的造就。谢谢恩主，听我们在主面前的祷告，感谢祈求，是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圣名。阿门。一位飞行员，他是驾驶国学长飞机，在空中盘旋飞着的时候，众人在底下仰望着天空这样看，很赞叹他的飞机的技术。但是当他要着陆的时候，突然两个引擎很大的一个巨响，嘣！瞬间这两个引擎全部都没有动力。但是呢，这个驾驶员他叫做福佛先生，他就很机灵的、很安全的、紧急的着陆。那众人大大的惊叹一下的时候，虚惊一场的时候，大家赶快跑过去问他有没有怎么样，他说还好。当大家在追究这个事情原因的时候，发现原来引擎里面所加的油，飞机里面所加的油，却是要加到喷射机的油。螺旋桨的油跟喷射机的油是不一样，结果他加到这个喷射机的油下去。原本是一位年轻的一位机械工在负责维修，那这个机械工当他知道是因为自己的过失，差一点害到这位驾驶员的生命的时候，他感到很愧疚。然后看到这位福伯先生朝着他走过来的时候，就很惊慌，想可能不知道这位福伯先生会不会对他提出告诉。但是呢，只见这位福伯先生对他微笑，来到他面前，轻轻拍着他的肩膀，对他说：“我相信你的能力能够足以胜任这个工作，所以呢，我还是请你继续保养我的飞机。”现场在现场旁边的他的朋友，那些的记者都很压抑说：“这个年轻的技工差一点让你丧命了，你竟然还要找他维修机这样的机器。”这位福伯先生所做出来的是再给他一次机会，再给他一次机会。也许他也可以追究他的责任，但是这个年轻人一生愧疚就在这里。但是当这位驾驶员，这位福伯先生能够再给这个年轻机械工一次机会的时候，从此这位福伯先生所驾驶的飞机再也没有发生任何错误。亲爱的弟兄姊妹，对于别人无意的冒犯，跟别人对你无意的伤害，当你愿意以怜悯而饶恕的心、饶恕的态度去面对的时候，并且你愿意再给对方一次机会，也许就能够化解你们彼此可能恶化的关系，并且能够使他有机会能够改过向善。重要的是，你愿不愿意给对方一个机会？常常我们在面对别人对我们的伤害的时候，我们基本上是我们的心是封闭的。纵使他给我们道歉，可能我们还暂时没办法饶恕过去。但是，当你愿意给对方一次机会的时候，你们之间的关系又能够和好。曾经在日本松下企业，我们知道松下，它这个企业是很有名的。在松下企业当中，有一个在他们本土当中有一个生产电器产品的一个工厂。这个工厂的厂长带领着他的员工，很尽心尽力的做好他们的工作。但是呢，有一天不幸的发生了火灾，因为电线走火，导致这个工厂发生了很大的火灾，一发不可收拾。当这个厂长在事后写火灾事故的报告的时候，他带着沉重的心情走进了松下企业的他们董事长松下幸之助的办公室。他进来的时候一言不语，就将他的辞职信放在董事长座前，谦卑的、恭敬的鞠一个躬以后，转身要离开。这时候，董事长松下幸之助就叫住了他，并且要把辞职信带走。之前，董事长已经在辞职信上写了几个字，告诉他说：“你拿回去。”并且温柔对他说：“你好好的继续干。”当下这位厂长，他在董事长的面前，他不知道怎么样来回答，他的眼眶充满了泪水。犯下这么大的错误，一个厂整个毁了，成为废墟。但是这位董事长松下幸之助愿意再给他一次机会。
而后几年以后，这个厂成为了中下企业里面最赚钱的企业之一，最赚钱的工厂之一。当你给对方一次机会的时候，你所看见的改变是非常大的。在这边，我们刚刚所读的这段经文，马太福音18章21到35节这段经文，经文说，彼得近前来对耶稣说：“弟兄得罪我，我当饶恕他几次呢？到7次可以吗？”主耶稣基督就给彼得一个机会教育，难得有这样的机会教育，告诉他，饶恕别人不是计算次数，而是打从心里彻彻底底的饶恕对方。接着，主耶稣就告诉彼得一个比喻了。从我们看到主耶稣所说的天国好像一个王，要和他的仆人算账。在这里所说的王，就是指耶稣基督他自己。我们知道仆人是按才干受责任，到王要算账的时候，每个做仆人的都要来到他的面前交账。我们知道，当他们做仆人的把这个账交给王的时候，每个人都要交代清清楚楚。那其中有一个人带了一个欠王1000万银子。经文说他没有什么偿还之物，他没有什么可偿还之物。亲爱的弟兄姊妹，一个能够欠这么多银子的仆人，表示他能够从主人那边所得的授权是很大。这样的人物，他不是等闲之辈哦。如果你到投资公司去的话，除非你是高阶主管，才有这么大的一个权额。这边我们看到说，这么大一个权力的人，但是他好像一些亏空公司的财务的经理人，他们太会算计了，太会在炒作的部分，他们是属于很精明的。但是就因为他们这样的情况，就如同这个仆人落到了没有什么偿还之物可还。一个从主人那里领受这么多本钱的人，如果他是忠心又良善、好好努力经营的话，如果他不炒作短线，不做断头的融资，不逢高买进，不逢低卖出，就不会亏空这么多了。但是我们看见，可能他有他的自己的一个炒作方式。这个仆人他没有好好的管理经营，却带出了欠1000万银子。但是欠这1000万的银子，他来到主人面前，他怎么交账？主人看你没有什么东西的话，那好，就把他跟他的妻子跟他儿女就卖了吧，好偿还一些债务。原本是一个主人的管家的身份，如果被卖的话，是到别人家当奴隶了。这样的生活，包括他的自尊，情何以堪？在这里说到26节说，那仆人就服服敬拜他的主人，说：“主啊，宽容我，我将来我都要还清的。”一个什么都没有的，并且亏空欠的主人1000万银子的仆人，他还想要求宽限期。主啊，宽容我，我将来我都要还清。他还想要靠着自己的聪明才智，想要再努力的经营，再去把它搬回来，这样太质不量。就好像我们当主来的时候，审判的时候，主要和我们算账的时候，我们的罪过和罪污，可能都比欠1000万银子的人还多。这时候，若我们还想靠自己的善行和靠自己的功德来将功赎罪，那真是太愚昧了。经文27节说，那仆人的主人就动了慈心，把他释放了，并且免了他的债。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知道主权在神，都是因着神的怜悯慈爱临到我们这世上所有的罪人。要知道，我们犯罪是堕落到极深的地步，是神开恩把我们从罪恶当中拯救出来。我们没有一个人能够靠着说：“主啊，宽容我，我将来能够行出更多的善来报答你。”没有人能够这样。都是因为主动的慈心怜悯我们，把我们的罪赦了，把我们再免了。诗篇130篇3到4节说：“主耶和华
你若就查罪孽，谁能站得住呢？但在你有赦免之恩，要叫人敬畏你。如果不是在上帝面前，他怜悯恩待我们，在他有赦免之恩，我们没有一个人能够在神面前站立得住。曾经有一个名叫约翰的8岁男孩，他小时候很顽皮，他家里比较贫困，没有什么，但是他妈妈生病常卧在床，他爸爸是一个园艺的工人。这个小男孩呢，他家附近有一个教会，他常常到教会去玩。有一次在练头的时候，不小心砰打破了彩绘大玻璃，是落地窗那种玻璃，彩绘的很贵，价值1000美金。结果他看自己闯祸了，赶快拔腿就要跑。这时候牧师出来也看到他。没多久，他的母亲因为常卧在床之后过世了。牧师带着弟兄姊妹到他们家里办了一个追思礼拜。这个小男孩约翰看到了，他很感动，然后他也每次看到牧师的脸的时候，他就想起他打破彩绘玻璃的画面，他不好意思面对这位牧师。那有一次，牧师买了面包来到了约翰的家来开访他，约翰就忍不住的对牧师说：“牧师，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你明明看到我打破了玻璃，你为什么还对我这么好？”牧师笑着对他说：“约翰，你在耶稣的眼里，你是比彩绘玻璃的价值更大、更可贵的。”这句话让约翰听了以后，心里很大的感动，他愿意完全接受耶稣基督做他个人的救主，并且他现在心里面暗暗的做了一个决定：我长大了，我会赚钱以后，我要慢慢的补偿我所打破那个玻璃的钱。他这样出社会以后工作，他就把所赚的钱就汇回来到教会这边。经过26年之后，当新就任牧师交接的时候，众人都来祝福了，来看牧师荣退以及新的牧师来接棒。而原来新任的牧师就是那个曾经打破彩绘玻璃的约翰。上帝的带领是很奇妙的。这个约翰因着耶稣的爱，他个人被改变了，也因着牧师愿意饶恕而改变这个孩子的生命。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每个人或多或少都有犯错，但是如果你能够思想到这段经文里面所说的，你愿意再给对方一次机会，不单单你自己也被释放，对方也因着你的饶恕，他可以重新再启动，甚至还是能够维持你跟他的关系。在这边我们也要说到神的公义，刚刚谈论到神的慈爱，再接着说到神的公义。我们知道神万不以有罪的为无罪，必追讨他的罪，自父及子，直到3、4代。这是出埃及记34章7节所说的。我们看见这个仆人因着主人的怜悯跟饶恕，他被免了他一切的债务，免了1000万。当这个仆人得自由了以后，他走出来，如在一身轻，那种心情的愉快是说不出来的。但是走着走着，看到了一个欠他10两银子的同伴，这时候他不放过他，揪着他，掐住他的喉咙，说：“如果这种画面你看，这种多么暴力啊！揪着他，掐住他的喉咙，说：你如果不还我，你把所欠的还我。”那不是这么客气的，那种话语是很粗暴。你看他的动作就这么粗暴，那话语一定是更粗暴。他的同伴是马上跪下来，俯伏仰求他，说：“宽容我吧，将来我必还清。”这一段的台词不是他前面在主人面前所说的话吗？如果他是出于情辞迫切的恳求，宽容我吧，将来我必还清。但是呢，主人动了慈心，但是这位仆人没有动了慈心，他不肯，他不放过。
带着他的仆人，把他下到监牢里面去。亲爱的弟兄姊妹，当我们看见这个仆人，他蒙了赦免，免了一切的债，得自由了，但是一个欠他10两银子的人，他不肯饶恕他，纵使所说的话是他跟他所说的一样，但是他不肯。当一个心里面没有真实的悔改认罪，在他主人面前的时候，他可以类似像演戏那样的，他只求他主人饶恕。难道主人不知道吗？主人知道，但是主人愿意给他一次机会，让他重新再来过。但是他不愿意给他的同伴重新再来过一次机会。欠10两银子的人，他就揪着他，把他下到监牢里面去。我们也在神面前反省我们自己。当我们蒙了神的怜悯、赦罪以后，我们成为在基督里面在正道上得自由的人。我们不在那些过犯罪恶之中被捆绑的人。保罗在以弗所书2章8到10节所说：“你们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这并不是出于自己，乃是神所赐的；也不是出于行为，免得有人自夸。我们原是他的工作，在基督耶稣里造成的。不要叫我们行善，就是神所预备叫我们行的。”当我们蒙了神的赦罪、饶恕以后，你是应当照着神怎么样赦免你、饶恕你，然后你应该对曾经伤害你的人这样饶恕。但是这位仆人没有，这是我们所看到的这个恶奴才，不但没有照着他主人所怜悯他的去饶恕欠他10两银子的同伴，不但没有饶恕，还把他下到监牢里面去。也难怪周遭的同伴看见了，就告诉主人，主人就把他交给掌刑，等到他还清所有的债。神的公义也是这样。当我们领受了神的慈爱，蒙了神的赦免，但是如果我们没有对其他人按着神对我们的方式来对待他人的时候，天父也要这样对待我们。第二个谈到的是人的无助跟不义。弟兄姊妹，从这个欠债的仆人身上，我们可以看到世人的无助。特别经文说，因为他没有什么可偿还之物。过去他的生活可能过得很风光，以至于也是造成他亏空1000万银子的一个因素。曾经风光体面，如今什么都没有，但是要来交账，交不出来。当主人吩咐说把他跟他的妻子跟他的儿女卖了的时候，心里慌了，心里急了。当他从管家变成别人家的奴隶的时候，他心情，包括身份的改变，包括心情的转换等等，都是很难受的。如果以现在讲的查封的这样来看的话，原本有一个房子，之后可能亏空、经营不善等等，导致被查封、被拍卖的时候，那我们心情也是很难受。特别是他们全家，连太太跟孩子都要变卖。这个仆人落到这种地步，他能够靠着自己神，他只能够在他的主人面前求生。主啊，宽容我，将来我必还清。什么都没有，你怎么去搬回城呢？在这边我们也看到我们自己世人的光景。保罗在罗马书8章21到22节说：“我们一切受造之物，叹息劳苦，直到如今，指望脱离败坏的辖制，得享神儿女的荣耀。”我们都切望属神的荣耀，得着神儿女的荣耀。但是如今你在受造之物的肉体的身上，你如同一般万物一样叹息劳苦，直到如今。经文28到30节说，那仆人重新获得自由以后，碰巧遇到他过去欠他10两银子，揪着他，掐住他的喉咙，说：“你把所欠的还我。”他的同伴苦苦央求他：“宽容我吧，将来我必还清，将来我必还清。”所说的话都是一样，
一个已经是自由人，一个有欠债。债权人向债务人追讨，本来是理所当然。但是在这里，主这段的比喻的教导不是这样，告诉我们：你欠1千万银子，你主人都没有跟你追讨，不当是怜悯那个欠你10两银子的人吗？主耶稣在讲这段比喻的时候，都是指向他自己，他怎么赦免我们世人的过犯。当我们世人无助的时候、犯罪的时候，本来我们应该担当我们自己罪孽的，但是主耶稣基督他亲自为我们担当了，因他所受的刑罚，我们得平安；因他所受的鞭伤，我们得医治。主耶稣亲自做成的。主耶稣今天教导门徒彼得，教导我们众人，就是空口说白话，他是自己本身做榜样。我们知道他在十字架上的代求。当主耶稣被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他为钉他的人跟父神说：“父啊，赦免他们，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你能够这样体会主耶稣所说的话吗？是不是你也能够跟主耶稣的同样的心情、同样的话语说：“父啊，赦免他们，那些伤害你的人、得罪你的人，那些不小心刺到你心中痛的人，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说者无心，听者有意。别人不是故意的，那是刺痛人的心。主耶稣在十字上的代求，不单单为钉他的人，也为世人代求。世人所做的，他们永远都不晓得。主是这么宽容，这么包容我们。福音从过去到如今，到未来还要继续传，就是能够来认识这位饶恕我们的神，这位耶稣基督。他亲自来帮助我们，来教导我们，并且他亲自做成那个饶恕的榜样。如果没有神的饶恕，我们没有一个人能够在神面前站立得住。亲爱的弟兄姊妹，看见世人的无助，也看见世人的不义。刚刚我们已经讲，那个仆人出来揪着他的同伴，欠他10两银子，他不肯，他不放过。世人的不义就在这里。你已经得自由之身了，你没有欠主人的债了，但是你不肯，不放过。世人难免都有一种，我会多少给他一点教训，好让他学习到功课。当你不肯饶恕的时候，基本上是你自己在担当你自己的痛苦。有一次，约翰卫斯理跟一位将军他们去旅行的时候，这将军的仆人不小心得罪了这位将军。有些将军真的是很严格，这仆人连忙的跟将军道歉，求他赦免。但是这个将军不肯饶恕，不肯放过这个仆人。他说：“我从来不赦免人。”这位约翰卫斯理就告诉这位将军说：“将军啊，我深愿你从来都没有犯过罪啊！我深愿你从来都没有犯过罪。从小到大，这个将军难道都没有犯过错吗？当有人愿意原谅他、愿意饶恕他的时候，他不是得释放了吗？得自由了吗？”亲爱的弟兄姊妹，圣经箴言19章11节也说：“人有见识就不轻易发怒，宽恕人的过失便是自己的荣耀。”人有见识就不轻易发怒，宽恕人的过失便是自己的荣耀。看见这位将军，他不肯原谅他的仆人，一方面也有视他的身份啊，一个大将军没有这个风度，没有这个度量来包容、来原谅他的仆人不小心所得罪他的事。就单单当人不肯饶恕的时候，基本上自己心里那个苦还是在的。之前新闻曾经报道过，有位排长在部队里面的时候，有排长，只因为一个上兵，当他经过的时候，没有向他举手敬礼，他就不肯放过这个士兵，百般的刁难，甚至要他背着棉被，全副武装，在操场跑上好几圈，在大太阳底下。
还不打紧，还不肯放过他，还用不当的体罚处罚他，导致这位士兵已经有跟他道歉，跟他求饶，但是这位排长就是不放过，甚至放话说啊，他不会让他好过的，抄也要把他抄死。当这位士兵、这位上兵基本上没有几个月就要退伍了，但是压力大到一个地步，他没有活下去的勇气，就在军中结束了自己的生命。当其他的同伴都看到的时候，当然这个消息爆发了，最后这个排长因着他不当体罚、虐待士兵，最后他也被判牢、被关了好几年。只因为一件小事，没有向他举手敬礼，他不肯放过，夺了一个士兵的命，也破坏了一个家庭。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曾经都得罪人，我们也巴不得别人不饶恕我们、原谅我们。但当别人得罪我们，或是对我们有亏欠的时候，我们就看见世人大辣的想要讨一个公道，或是给他一个教训，知道我们是不好惹。但是圣经上怎么教导我们？诗篇1篇1到2节说：不从恶人的计谋，不占罪人的道路，不做亵慢人的座位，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这人便为有福。你不要跟从世人那个样子，不从恶人的计谋，不占罪人的道路，不做亵慢人的座位。你只要单纯的喜爱耶和华的律法，喜爱上帝的话，上帝怎么说就谦卑遵行就对了。这样的人是有福。你常常思想神的话语怎么教导？你想想主耶稣他在十字架上所做成的饶恕的榜样是怎么教导我们？常常思想，你就不会常常把人就像这个仆人一样揪着他，掐着他的喉咙说：“放过。”你肯放过吗？亲爱的弟兄姊妹，主这样教导彼得，包括彼得他在神面前所领受的，都需要一个改变，不容易。已经有人得罪他那么多次了，说到7次可以吗？他快爆发了，他快俩公，不简单啊！如果包容一个人到7次，但是主教导的是完完全全的饶恕，不是那个次数。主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所忍受的苦难，希伯来书12章1到3节说：我们既有这许多的见证人，如同云彩围着我们，就当放下各样的重担，脱去容易缠累我们的罪，存心忍耐，奔那摆在我们前头的路程，仰望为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耶稣。他因那摆在前面的喜乐，就轻看羞辱，忍受了十字架的苦难，便坐在神宝座的右边。那忍受罪人这样顶撞的，你们要思想，免得疲倦灰心。如果有人顶撞你，如果有人得罪你，如果有人羞辱你，你是可以效法耶稣的榜样，常常思想耶稣。无论你遭遇是怎么样的情况，你思想耶稣是怎么赦免你我的过犯。当你越思想耶稣，圣灵会帮助你，圣灵会帮助你效法主耶稣一样，怜悯你一样，用主耶稣所怜悯、所饶恕你的去对待那个曾经得罪你的人。不要像那个仆人揪着欠他10两银子的人。主耶稣知道你心里的难过，心里你所忍受的。当别人对你的伤害是非常大的时候，这当下的心情是很难受的。个人也曾经经历过这样的情况，百口莫辩，因为他不是在我的面前说，他是在人的背后说，传到我们耳中的时候，我们心里瞬时间，那时候我心情是愤愤不平，我也没办法去跟其他的人陈明事情的真相。但是你只能够仰望耶稣基督。主说啊，深渊在我，我必保你。
当然，我们不是说报应、处罚他，或是给他一个好看，不是这样的。但主告诉我们说，深渊在他。你有痛苦，你有难过，你有伤害，我们是可以来到主面前向主说。我不知道个人，我不知道弟兄姊妹，你们在属灵信仰生命的当中，是不是曾经有过这样的一个阶段？是你很难去跟别人说，也没有机会让你说，然后你只能够流着泪在神面前说。如果你曾经有过这样的经历，你愿意饶恕，你愿意放下，你就得主的安慰。你不要以为自己很刚强可以撑过去，把重担交给主，你不要自己扛，这样才比较健康。如果你心里还是有挂虑，还是过意不去的时候，你摆着，如果没有交托给主，纵使你听了说要饶恕，但是我们靠着自己真是做不到。你一定要放下，交给主。有不公不平的事情交给主，主必定为你摆平。因为主耶稣知道你内心的难过，也唯有他能够抚平，并且医治你心中永远的伤痛。饶恕的呼召，在经文35节当中，主说：“你们个人若不从心里饶恕你的弟兄姊妹，我天父也要这样待你。”这一节这段经文是跟22节，耶稣说：“我对你说，不是到7次，乃是到70个7次，是前后呼应的。”在这里，主教导的，我们常常念主祷文，主祷文里面说：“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这是一样的。这里的免就是饶恕，就是赦免；债就是罪债，就是过犯的意思。所以，当我们每天向神祷告的时候，向天父祷告的时候，我们是这样跟天父说：“饶恕我们的过犯，如同我们饶恕了人的过犯。”你是先要饶恕了人的过犯，再来祈求天父饶恕我们的过犯。如果你没有先饶恕人的过犯，你跟天父说也是白说的，因为主耶稣说啊：“你们若不从心里饶恕你的弟兄姊妹，你们天父也这样待你。”所以你要在神的面前求饶恕，首先你是先饶恕了人的过犯，帮助我们思想。每一次的主祷文，我们在攻读的时候，我们在背诵的时候，每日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债。需要每天的，因为我们一天24小时，有别人得罪我们，我们也有得罪别人的时候。当你天天在祈求饮食的时候，在谢饭的时候，也想想自己，如果心中真是有不舒服的地方，在这里求主帮助你，帮助我。我们思想明白，当我们在攻读主祷文的时候，跟父说免我们的债，首先我们就先免了人的债。这个先后次序，我们一定要先抓住。饶恕的呼召是耶稣基督亲自呼召我们来。你若不从心里饶恕你的弟兄姊妹，天父也这样待你。就像我们是那个恶奴才，揪着别人的衣领，掐着他的喉咙，说：“你还我吧，还我一个公道吧。”不是靠我们自己去争回来，交给主，他从心里饶恕。神给我学习的功课是，我能够在年节的时候，我打个电话。跟曾经伤害过我的人跟他拜年，然后中秋节的时候送的水果过去，那个和好的关系就产生了变化。当你心里没有挂碍的时候，当你心里没有什么过意不去的时候，你就能够带出爱的行动。你有那个勇气，是从神来的勇气，然后去做对的事情。当你心中没有什么挂碍，你能够去做的时候，也帮助对方，他能够跟你和好，给对方一个机会，对方一个机会，走出伤痛那个风暴，仰望神。当你仰望神的时候，你整个心情是不一样的。
当你愿意遵行主的教导，是不一样的。主在这里呼召我们，饶恕的呼召，是要你我在生活当中去遵行、去实践的。以弗所书4章30到32节说：“不要叫神的圣灵担忧，你们原是受了他的印记，等候得赎的日子来到。一切苦毒、恼恨、愤怒、嚷闹、诽谤，并一切的恶毒，都当从你们中间除掉，并要以恩慈相待，存怜悯的心，彼此饶恕，正如神在基督里饶恕了你们一样。”亲爱的弟兄姊妹，主的话语已经说得很清楚很明白，不要叫神的圣灵担忧。如果我们不肯饶恕人，圣灵会用说不出的叹息为我们祷告。你是一个属神的儿女，是一个属神的人，你怎么不会遵行神的教导呢？圣灵在替你担忧啊！求主帮助我们。可能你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够过去，但是你不要陷在那个痛苦的里面太久。将一切的苦毒、恼恨、愤怒、嚷闹、诽谤，并且统统从你中间除掉，从你心中除掉。如果你罪行太多，基本上健康会出问题，最起码灵命会受损。但主告诉我们，要以恩慈相待，存怜悯的心，彼此饶恕。这位王，这位主饶恕我们，饶恕这个仆人，你就好好去思想，去遵行，存怜悯的心，彼此饶恕。遵行主的道去行。每一次，当我们遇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常常思想主耶稣，思想他话语的教导。当我们越是靠着自己，我们增长痛苦；当我们全然交给主，就轻省很多。我们真是能够常常在基督的里面被主话语更新，让我们活得平安喜乐自在。靠主，我们就能够在神面前站立得住，并且靠主常常喜乐。不能够饶恕的人，他没办法活出喜乐，过意不去。求主帮助我们。当你能够从神那边领受主的道，有主的话语在你心中做奇妙的工，回去跟神好好的祷告，回应神饶恕的呼召。神怎么对你说，好像是在神面前就到了。求你帮助我，跟哪些人曾经伤害过我？主啊，我知道，求主你医治我。受伤的人需要先从主内得到医治。因为有那个伤口，有那个裂缝，有那个破口。当你外皮受伤的时候，你都要敷药啊，慢慢愈合。心灵的伤痕也是这样，那不是外科医师或是心脏科医生能够帮你医的，只有从主耶稣来的爱能够医治你的伤痕。你得主的医治了，你痊愈了，才有爱的能力去饶恕对方。你带着伤痕，带着受伤的心理，你是没办法饶恕的。自己做不到，需要很多次你跟神求，跟主求医治，那个伤口那个破口的医治以后，你得痊愈了，跟主说主啊，不用饶恕，加油！你除了为他祷告以外，若是许可，就去与他和好吧。你就得到了一个弟兄或是一个姊妹。给他一个机会，就像刚刚我们前言所说的，那个飞行员给这个年轻的机械工一个机会，继续的让他维修这个机器，并且让他成为最佳开发。为着主名的缘故，你去饶恕得罪你的人，你就得到一个弟兄或姊妹。你在神国里面的奖赏是非常大的，因为你是遵行神话语的人。我们一起低头祷告。慈爱我们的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
因着你的话一解开，就使我们有智慧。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主你的话语恩言帮助我们，让我们真是能够从心里面愿意能够遵行主你道。主啊，你这饶恕的呼召，你这饶恕的福音，让我们听了，我们就愿意去遵行，因为听到也要行道。好，让我们真是能够见证我们是基督的门徒。求主你帮助永丰浸信会的众弟兄姊妹，在主你的爱里面，真是能够得主你的保守和看顾。若我们当中有曾经被伤害或是被得罪的，心里还过意不去的，主啊，求主你的爱来抚平，来医治。主啊，他们心中的痛你知道，但主你告诉我们，深渊在你。主，我们就尊重主你的主权，主，我们就仰望你的带领。主耶稣基督，求你帮助我们众人。主，我们常常也说陷在一个光景里面，我们还过意不去，我们还不肯放下，不肯饶恕。但求主你帮助我们，常常思想你在十字架上的代求。父啊，赦免他们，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主啊，我们既从主你领受真道，我们明白主你的话语，我们就当去行。若果知道了却不去行道，就好像空空的佩剑，没有放开，自己也受伤害。求主你的爱充满在我们的当中，好让我们以恩慈相待，存怜悯的心彼此饶恕。谢谢主你的教导，让我们这次能够学主你的样式，让我们这次能够愿意去饶恕人。求主你带领我们，感谢恩主，祷告感谢祈求，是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圣名。阿门。我们一起来攻读今天的金句，在周报内页的左下角。我们一起来攻读，预备起。你们个人若不从心里饶恕你的弟兄，我天父也要这样待你们了。马太福音18章35节。再次，你们个人若不从心里饶恕你的弟兄，我天父也要这样待你们了。马太福音18章35节。接下来是奉献的时间，若你还不是基督徒，请不要勉强作为。我们一起来唱《深深爱你》。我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切慕你，单单寻求你，用我全心全意，用我全力爱你，敬拜你，让你荣耀我的全地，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我爱你，超越生命中一切，深深爱你，耶稣，深深爱你，耶稣，哦，我爱你，耶稣。
先祷告。感谢主耶稣借着你传他的口告诉我们，神的慈爱因舍，他免了我们的一切的罪。神也彰显他的公义。我们若心里不饶恕我们的弟兄，神也要这样待我们。让我们存着怜悯的心，完完全全的饶恕我们的弟兄，因为神告诉我们，就是要完完全全的饶恕人。也感谢主耶稣，让我们有得获财的能力。也求主使用这些金钱在教会的一切事工上。感谢主，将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门。下周主日崇拜圣工人子表及上周聚会统计表，请自行参阅。欢迎第一次来教会的新朋友。有吗？在楼上。在楼上。好。赞美操第6集发表会，3月23号星期六下午2点，在内壢德圣灵粮堂举行。欢迎对赞美操有兴趣的弟兄姐妹前往参加。肢体关怀，请为身体软弱的费秋萍姐妹、蓝妈妈、周小红姐妹、刘嘉玲姐妹、黄青女姐妹与张希明弟兄代祷。也一起起立，唱3-1颂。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交通、感动、团契，常与我众弟兄姊妹同在，从今始直到永永远远。阿门。阿门颂。请坐，彼此问安。